先请，谢谢。再见。有时你会感觉生活变得无趣，却不知梦想正在前面等着你。生活会让我们短暂分离，他在那儿，他真的很冬季。春去秋来，你我终会相聚。真让人迫不及待。等信号再说。一起努力，让这世界变得更美丽。我和你，让我们送他个见面礼吧。我和你，要在一起，要在一起，探索眼前美妙的世界，让生活变得精彩无比。而你我之间不再有距离。是蝴蝶。哦哦，惊喜！是你的朋友们做的，他们想给你一个惊喜。给你介绍，这是长城花仙子，我的姐妹。太令人激动了，哇真不敢相信我的眼睛。你好，我很高兴见到你，我叫罗塞塔，这是……我说，她只是个冬季仙子，可不是什么外星人。哦，对呀，我知道，我只是太激动了，见到你们真是太高兴了。天哪，你们两姐妹真是太耀眼了。是啊，不过让我来给你爆点料，奇妙仙子有时候太较真儿，难搞极了。是吗？彼此。真不敢相信你能来我们这儿。现在你觉得够冷吗？哦，是的，感觉非常好。哦，我差点忘了，这是送给你的，这种花叫长春花，送给你，谢谢。我想永远保存它。